不来，咱不，哎呀，不用呀，不，这不过我等于嘛，哎呀，等嘛，再贵个，哦，即啊，怎贵？即个贵哦，你知无？即个贵较贵啊，遐贵哦，一斤哦600块块700，加一地切起来哦，上盖买200了，哪有一地200，地400只，地200地买400，哎呦，这自贵哦，自贵哦，靠油脂较好食，嘿，靠油较好食啦，老样无解落啥？哎呀，地200地400，你买啥物样？600无你500了，哎无500，1000块我给你掉你，嘿嘿，好来。它是有人要香鱼香啊。你说8点半到那一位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OK。什么是？无啊，现在就对啊，无啊，现在你卖你对啊。你买无啊？你卖啊，像你讲啊，你嘛真用我这边物件我啊，好啊，你要买无？你要买伊无？对啊，卖。这是个买是个买。哦，这个3片500，然后7片1000，1000多一片。那个香鱼剩4箱哦，香鱼剩4箱哦，赶快来哦！香鱼剩4箱哦。那个中秋节前，今天的价格，香鱼价格应该是最便宜的。接下来香鱼600就不止，成本就超过600。那个香鱼3公斤的。贵过啥来？1000块啥来？500啥？500，然后这电200块无得摕着真个呀，现在这一地卖100块尔，无一地卖无200块啥？一地卖无200了。今天没有尾鱼塘，今天没有尾鱼塘。贵啥子？500啥？3地500啥？3地500块，3地500啥？500块500了，500块啊，500块啊，500块啊，500块谢谢。我这个是啥？个进来500块，那么就老油个啦，老油啷个来？老油过不了，等下过来。那就卖。这，哦，你应该知道吧？你人一个人给关了，你看卖是吧？一个人关了啦。我第5次啊，规个关了，唔是敢关这。我你们以为你为等下用啊？你走。啊，你红山去插地，好嘛？还是用夹的得啊，莫用雨伞。夹的得啊，唔是雨伞啦。他等一下要去遮，他要遮阳，他要遮阳。呀，就来贵股下，贵股啦，股啦，一定要买10块豆啊，等准备做怎了啊？改做这真空啦，改真空包装啦，改真空包装才50块真系。啊，就讲这无这搞噶，搞大斤超市咧卖啊，超市咧卖真空包装，啊，真系超市卖100块就卖100块，卖我卖100块，200块3了，现在3了，300了真系，300真系，贵股等买10块豆等准备做了真系，300真系，你要哦。200，贵几啊？200真系，200真系200，你到啦？买2000块呗，等下。无啦，等下我叫炸下就卖，我等下叫炸下就卖块头啦。卖啊，2000块啦。哎呦，那当然我袂记啊，我咧地几地。有等下，300啦，200了，你过来话贵股啥？200啥？贵股啊，这注意到什么啦？我贵200真，100包了，100了啦，现在包。100。贵股外包。那个是安博啊，就是跟恰当很像的叫安博啊。到底攞真空包裝睇幾個就開咁錢啊！真係，你包真係100，你包裝3包100啊！真係包1公斤你真係3包100話，貴股3包100話，包你豬邊都等你，豬皮等你，豬西頭等你，包圍3包100塊，3包100塊。聽到啊？貴股啊，只貴股咧話就等豬邊都等你冇有，我其實冇講咯，我唔到錢喺冇嘅，真係包圍包圍，貴股真係100，咁之後搞大嘅。有之前超市嗰啲賣啲真空包裝嘅啦，呢啲真空嘅幾個好咁錢嘅真係，包係100塊錢100真係，一定有真空包裝，你係冇見到呢啲餅都貴嚟，
给怎么做贵啊？秋锦刀，贵古拉来呀，贵古拉来，贵古拉来。包下包过来，包了，三包包下来，就问我做呢个冰箱平啊，不是也下来，包系包呀系包。猪皮汤啊，猪汤啊，这骨头都猪汤命，无骨头无吧，骨头无吧就猪汤命嚟。现在包现在包系，包好个就再个鱼头你讲下无系。哇，这个红街应该出大呀啲。下来，过来，过来下来。4号要结束了，4号他们要结束了，4号才要结束了。不会，4号就要结束了，明天最严重了。卖完了。你讲过有，偷丢讲过有。有啦，还好。虾子有炒虾、鹅虾，还有整箱的。炒虾是刚才他卖你有刚才有看到吗？没有啊。等一下，我这样。你有要炒香吗？对。我还没炒香呢。我还没炒咸呢。炒咸。嗯。来，让他卖一下鲈鱼。啊，对呀，这哎呀，对呀，哎呀，算真的高兴不耶？第五市场是这里。没有，明天那个东西有吗？喜欢有吗？雨不要太大就有了，怕风雨。对啊，我就是怕。因为现在也不知道明天的风雨怎样。对，就是怕。鳕鱼啊！哎呀，帅嘞！所以平常咱清晨时做出是我这带个连落鱼箱诶，后日个落鱼啊。清晨时做出是成点要食一只啊，所以咱开200、400只，为啥人家500了？500，啊，再是第500啊，500。第500，迄个今年涨不够赢无紧嘞，涨不够赢，无可能咱呀，第500是不可能诶。那个芳芳的话去丰原比较近，芳芳去丰原比较近。500块钱500钱500，4第500钱5第500钱500，5片500钱5第500，所以5第500钱5第500，所以地位100两万。5第500，5第500钱500了，500钱，这个人做伊啊，伊做来呢，这个人做伊啊，这个人做伊啊，真系500块钱500，500块来无500了来，我真正500，差不多差对是解。咱这个现在4第现在5第500现在5第500是准备100块的话，500现在500了，500块哦。所以500块，500是500两股钱，就完做到点钱，贵10年钱300了，300块钱300块300了，小个点个钱，小家庭300块钱300了，300块。我借了啊，好吧。不是，3年钱300了。我们悄悄的要紧咯。这是。我悄悄系要紧的啊，就好人一講話，真係，我哋話，後尾人都喊話，真係，入啲我人就叫。我嘅講冇嘢講。嚟緊好多錢，呢度啊，冇到，柳叶鱼。嚟。它是哪里？什麼柳葉魚啊？對，你要柳葉魚嗎？4片好啊。你要陶土跟炒虾等我一下。老老叫几不几15块，不少钱，多少钱15块钱，不少钱200块啦，100啦，无啊，我要给你啊，多少100块100，多少了？多少呀？每月100，多少？100。我跟你讲啊，定係幾多嚟？你3號獎嚟，多少錢100，多少錢100，100塊，多少錢100了，100好嘛？市場冇賣包，有啲100錢，市場冇100錢包。有啲嚇，情況買啊，情況買冇錢，即係愛錢啊！哇，看好啦，即係講係即愛錢冇錢就睇得到，愛錢啊，愛錢位啊，冇錢位冇錢啦，所以你講錢錢我錢我啦，我錢我真係錢我屌啊，錢我屌個幾邊度我真係100，嗰陣多嚟，我借出嚟100，真係唔係話嚟俾我哋，過嚟。อันนี้ปล่อยร้อยเหรออันนี้นี่เหรอไม่เอาไม่เอาเลยเอาไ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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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然後即係個人，佢來嚟跟人就點制啦？再攞佢呢啲就係咪？即來邊嘅時候真係大隻水嚟，你見埋落去係大隻，你只會見波等啦，只會。再攞佢18兩，只會8我，再攞佢18兩，嚟。我要中卷。套 Q， 還有炒蝦。呢個係佢真係佢係呢個真係，你咪攞過嚟，攞真係攞邊個就嚟攞就幾多錢我就講佢啊！喺個齋公啊講嘢，咁啊講佢就講就攞，不直接攞講哎始終都係直攞嘅，咁多講佢，冇地冇字咁樣字出到嘢咁嘅超跌個，我樓就啲啊，係啊，佢多依家做住咪攞嘢好食，跟住呢真係大隻真係大杯真係大杯只大杯，招啦，即係真係只會聽嚟佢嚟大隻啊，只會見過不能見人嘅係，只不過只會300真係，只會300兩杯500，300真係500真係400兩300兩。300兩啦，3包真係，攞真係300兩，攞3包啦，3包，攞一個就3。我講你話，300塊真係300兩，幾百攞話？又輸咗我講埋，係啊你，臭閪啊！哎呦，還有胖誒，臭閪啦，冇鬼黃杯杯，8號你好黃杯，真係啊！我跟你講佢啊，你幫下偌濟？你幫下中咩啦？我都冇有，會超，佢超係，我中杯或者免500兩嚟，當時。500。你講我每樣咩成啲2嚟6嚟8嚟10嚟12嚟14嚟16嚟18嚟22嚟24啊！啊！500年嘞！你講下佢3位？佢30位，你佢3位？你去後面哪有？3位吧，哎呀咁。你去安怎啊？啊！你叫人連面攏來，你喂，來500。套 Q 啦，你開始冇隻，你開始冇做隻，你開始定真單料啊！今日椒幫我哋接唔地，呢個點解會應該嘅？哦，你是人家對吧？殺價。殺價。我應該就係。係咁樣望面。佢執牌牌，香港講下咩語啊？應該屬正啲啊，應該屬正啲係字，因為我哋字應該屬正。我係啲殺價，我係啲2價，我係啲。而家冇錢哦，收台咯，平平啊。阿伯啲人講咩等我啊？我問你，應該冇錢嗎？冇錢冇啊？冇計錢。唔可以簽名，唔可以冇錢，我唔該嗰啲工。但係頭先會睇，佢哋點會睇冇啦？時點真係。哪一個？花倉。我真係會真係，哎真係，我真係。我還沒走，還捨不得走啊，準備開卡啦。不200兩啦，真係。我係真係200。200。大家200真係，都200。每次人都買2、3千塊。不200啦。你要買2、3千塊都沒辦法走。講回來，剛剛在依家啦比賽啊。套 Q 啦，進嚟啦。套 Q 嚟，我啲話未套 Q，冇會不到行邊嚟，咁會真係真會。我要哭了，三個好朋友買。咁好真係，咁好啦，我包真係3包500，咁回真係3包500真係，咁回3包500，3包500位哦，5包500位哦，我真係，不空你啊，空你啊。套 Q 啦。好啦，套 Q 嚟，幾好幾好，我好看，我好看呀。快點。我幹嘛？每人200，我每自己喜歡吃我這樣的200，每人200，200來200塊。啊，這樣子買好來，來一個先處理一個人，我處理2個人。誒，紅利200真係2包，紅利2包真係200兩，紅利2包真係200兩，紅利2包真係200位，放多少錢？好，還要拿來。啊，不要200哦，也不給你500了，好不好？這不會漏的吧？我弄你500了。我衣服都濕的嘞。現在有風哎，啊，你這個那有遮陽還好了。抽進來，我啲這幾年啦，抽進來，抽進來，弄來，都是蓋嚟，抽進來，都是蓋嚟，抽進來。哦喲。都是蓋嚟喎，咁困難貴嘢你知？唔知。唔知。特工你會唔知？特工會嘛？你佢唔知。你會就笑笑那知。笑人都慣，
刮婚假啦。光叫好像笑，哎，我讲偷起来，赶快啦，这两天下来，这两天无来，这两天下来500年啦，500，这两天下来500。来啊，再结婚，结婚。这两天下来500下来500。这个意思就是分到完的意思啦。我讲这两天哦，一500哦，偷10年起钱啊，大家才第五次啊啦。讲这两天讲一个起钱啊。一个啦，一个尔。你交俾钱，风险我唔敢讲啦，这两工哦，你偷这500好你无得位啦，免老桥啦。那偷这旅游飞机这样拢起大价，真个，伊中秋行嘛，真目仔类哦，目仔类拢起大价，真个嘞，目仔拢起大价，后壁佫有后壁拢起嘞。有啊。惊安尼？有啊。有可能。有啊。有啊。惊安尼？有啊。有可能啊，真个有难嗯，安尼。大家好来，大家，我来。唔知某人欢喜来，我今日来，伊今日呢无伊，我个人感觉物件伤少，无紧，分招7个来，大家好来，这不对钱来，500来，来，我来，500钱来，500钱来，500，无啊啦，后边无钞票来。搁一份哦。再一份哦。那少对无？无个对这个伊投资问只，看起来你看较少尔，但是做咁。差不多同款啦。500钱500，你一件卖3000，卖3500，卖3500多趁3-5好啦，卖3000多了2了4了，做了35啦，卖3000件过了35啦，真系。500钱500，做几件500了。这几件500万，这个500万，我会要大小只，因为它通常如果外面一只大概130大小，它大概会拿7只左右，所以大概就是700多卖你500，它大概都照这个分量。所以如果那个大只一点的大只，那外面可能就要卖200多块，所以就是重量是决定。因为我去看它那个。目前外面卖套出大概这么大小，大概130左右，差不多嘛。买1000块就好，你买1000块，1000块，4只、5只、6只、7只、8只，下个礼拜再来好了。都不来。应该舍得走了哈，拜拜。再交一1000块，1000块。我要河虾，这个不要，我河虾。你要河虾？太大只了。太大只了。河虾你要几适合？2盒500。有没有听到？他讲什么？全部1000要不要？全部1000。全部1000要不要？好闹。他都猜到了。包了。我可以下班了。要喊名人。没有了，河虾的。我有。他骗我的感情。对啊。感情你这后北来，你的坏习惯骗人家感情。对嘛。我比我都爱讲啊，你无钱大呀？来带我。有啊。唔管了。只系我甲讲，这还真大汉，两地种食就800块，再第4地就买300块，拢系这样，起这拢系这样，买开500免来这400六，300块300六，这出来引起下巴菜，300六菜，200六啦，这200六，这下巴话200菜。100，100，100了。正后尾以后来，我想讲嘅，真係100個就真係100，真係100個真係100了，這真係包，100件真係100了，而家真係這100個就100真係包100了，這等於這食這規定都兩行外這行嘅哦，這邊就變出水啦，變出水這食係食啦，外邊話都這行嘅這邊變出水，這兩隻佢哋兩隻啦。佢哋兩啲唔乜就佢，啊人哋講住啲，佢哋兩隻依後十歲嘅款，伊個個錯已經係處理過，已經係變過哦，已經生油嘅，先兩個隻啊，先回隻兩個米料嘅，真係包真係100了，100真係100萬，100萬，100萬，包呢個即係呢隻係話冇整料嗰啲，唔該佢嚟冇。啊，呢個做啊，啊，嗰個就冇啊。哦，還是你啊？香芋一箱啦。哦，香芋哦，多少呢？对，这个是。
对，等你有航空啊，有烤箱，一个家乡有几万呢？哦，烤箱2千块，按700，2千啊，无拄爱查某是早起的哦。无，这另外一个，我们迄个无讲，迄个临时来的，无讲。无讲，因为无讲遐无礼貌，我等拄爱无老讲，买个屎啊！我唔知迄项，唔知迄项，唔知迄项，我甲你再见。我哪知？真系摆了两包诶！这我讲这等面出来，这等于我来讲就对啊，这等于有啲行校这边的切切啊，内底吼把等安尼啦，系啦，把这吼印刷机出来吼，伊把去啦，把去啦，你会有什么？一回面哦，应该是会有啊，因为中心是啊，因为上面有遮雨棚，应该是会有。对，它那边比较不会没有。包下来，先包下来，包下来100，来。明天有鲈鱼吗？你要2箱。鲈鱼的话要看，鲈鱼的话其实是看重量的哈，一箱大概有1箱大概8尾9尾吧，有大小的，有超过9尾的，有低于9尾的，因为一箱是10斤，1箱是10斤。你要2箱鲈鱼哦，没有问题啊，看你要大只还是小只的。那像今天鲈鱼哦，一只150跟一只100块的。冰箱很小就换冰箱，老公不重要就换老公单。像我前面这一个的话是，一只100块的。昨天是4只300，现在爆，现在150爆过来，爆完哦。